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科幻迷木马。今天稍微开个小差，为大家带来的是一部韩国的奇幻电影《龙之战》。这部电影建立在一个古老传说的基础上，传说古代有善恶两条巨蛇，白色的一条是善良的，而黑色的一条是邪恶的，他们互相争斗，不分胜负，所以都想获得龙珠，然后借它的力量蜕变成龙，而龙珠就藏在一个普通女孩的体内。后来女孩慢慢长大，和她命中注定的守护者成了情侣，黑蛇也知道了女孩的位置，就召唤了魔兽大军想抓捕她。女孩的父亲是当地的领主，所以召集了一支部队防御，但刚一交手就城破人亡。最后女孩和男友为了不落入黑蛇手中跳崖自杀了，但500年后他们还会转世回魂，两只巨蛇还会再次为女孩展开争斗。转眼时间到了现代，女主角莎拉和男主角伊森作为之前那对男女的转世，想起了前世的记忆，并且再次陷入了爱河。黑蛇又一次发现了他们，于是出现在了城市寻找莎拉。莎拉两人匆忙从黑蛇嘴下逃走，可是没跑多远就被他追了上来。就在黑蛇准备吃下莎拉的时候，旁边的警察向黑蛇开枪，让莎拉趁机逃走了。伊森不想让莎拉参与到巨蛇的争斗里，把她带到顶楼，想坐直升机逃走，但黑蛇又爬到了楼顶，纠缠住了他们。好在军队直升机飞了过来，一番射击之后把黑蛇打了下来。不过直升机还没来得及终结黑蛇，魔兽大军就冲进了城市，和人类军队展开了战斗。战斗之后，人类的军队被打败了，莎拉两人也被魔兽军队抓了起来。他们举行了祭献仪式，准备把莎拉献给黑蛇。情急之下，伊森爆发出能量，把魔兽军队化成了粉末。不过黑蛇仍然没有被杀死。这时白蛇赶过来和黑蛇厮杀在了一起，只是交手不久就落了下风，最后被黑蛇打倒在地上。莎拉看到后，把体内的龙珠献给白蛇，让它化成巨龙，打败了黑蛇。电影的最后，莎拉失去了肉身，她通过灵魂告诉伊森自己会永远爱他，并且会和他在未来再次相逢。可能是因为经费的限制，黑色巨蛇直到电影开演近一个小时之后才现身破坏，而在此之前的时间里都是两位主角彼此寻找，并且因为与众不同的言行被其他人视为异类的剧情，可以说是非常的沉闷乏味了。后半段人类和怪兽交战时的场景则为电影挽回了几分。考虑到这是一部非好莱坞的亚洲电影，它的特效水平确实可以说是比较不错的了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介绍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就动动手指给木马点个赞，欢迎关注科幻 fans 第一时间获得更新，咱们下期再见。